暂时告一段落了。尤文宣布不会和迪巴拉续约，阿根廷人将会在夏天自由离队，双方终于未能熬过七年之痒。2012年，迪巴拉从阿尔尼科尔多瓦学院加盟巴勒莫，在适应了意甲节奏后，14-15赛季他单赛季13球10助攻，让他迅速成为了意甲最炙手可热的新星，球迷用他在阿根廷的绰号宝石来称呼他。随后斑马军团顺理成章将这块宝石收入囊中，迪巴拉接过的是中场大师皮尔洛的21号球衣，以及重建核心的重任。迪巴拉在斑马军团的开局并不顺利，2016年意大利超级杯决赛上，迪巴拉罚失点球，成就了对手夺冠。从那之后，每次进球他都会做出这个庆祝动作。迪巴拉说：“我会像戴上面具的决斗士那样，战斗到最后一刻。”由小魔仙化身决斗士的迪巴拉发挥果然更加出色。2017-18赛季，前6场比赛攻入10球，各项赛事46场斩获26球6助攻，尤文则收获双冠。迪巴拉的优缺点都很明显：世界最顶级的小范围盘带，优秀的视野、意识和组织。尽管速度和对抗是他的硬伤，但这并不能妨碍小魔仙成为那个赛季世界足坛身价最高的球员之一。然而，就是在那个夏天，尤文迎来了 C 罗。我们不去评价这次转会的成败，但尤文牺牲的除了薪资结构，还有迪巴拉的战术地位。C 罗到来之后，迪巴拉无论是出场时间还是场上的活动范围都大大降低。其实，在伊瓜因、C 罗先后离队之后，很多人都盼望着迪巴拉可以顺理成章地成为尤文图斯的新领袖，盼望他可以带领尤文走得更远。然而，在过去2年，他因为伤病等原因缺席了很多关键比赛，再加上尤文的财政状况也不甚理想，分道扬镳更像是早已决定好的故事结局。不过好在迪巴拉才28岁，他依然有机会在豪门证明自己。尤文10号曾经的主人皮耶罗说：“迪巴拉是个好球员，但他还不是个领袖。”